国机场涌入大量观光客，其中一名泰国籍女子被拦下检查行李。行李箱装了满满风格华丽的传统泰国布匹，就在把车缝线剪开之际，中了！刑警破案，原来这名泰国籍女子早就被台湾警方盯上，怀疑她多次利用观光名义运一级毒品海洛因来台。集团共犯自境外指挥在台运毒成员，从事走私犯行。透过泰国籍女子假借观光的名义，夹带大量毒品。运毒集团惯用手段就是将海洛因整理成薄片状，塞入泰国布匹内层后再重新缝线。光是他一个人就夹带了重量将近13公斤的海洛因来台。我们都拆开，但不用拆到全。幸好入台的第一关卡就遭到拦截，只是检警推测，按照跨海集团运作模式，恐怕还有其他共犯，如同剪开线头般将抽丝剥茧，让非法集团逐层瓦解。三立新闻邱瑞阳、李建莹台中报道。